这个故事的名字叫做一支钢笔。我等一个朋友来喝茶，等了好几天了。现在是入夏，天气渐渐炎热了。不过就这样的天气，再也没有比喝茶聊天更惬意的事情了。啊，当然了，听沉默讲故事，诸位。之所以这么执着的等待呢，是因为我那个朋友啊，说他有一个宝贝，想让我给看看。刚想拨电话催他，他的电话却打了过来，开口就说：哎呀，急什么呀，我在楼下呢，热死了，赶紧给我泡茶，要不然呢，你就甭想看什么宝贝了。没过多久，听见脚步声，我赶紧去开门，朋友正好进来，一双手端着一个盒子，跟个宝贝似的，还在责备道：都说了嘛，让你别着急。也不管我下一句说了什么，直接瞅着我桌子上的茶，接过茶杯，直接端着茶缸咕咚咕咚的就给喝光了，还用手擦了一下流出来的几滴茶水，这才坐在了沙发上，轻轻的把那个盒子放在了茶几上。我苦笑不得，很快我的视线落在了那个神秘的盒子上，那是一个黑色的木盒，被朋友打开，里边还被纱布层层包裹。朋友就像是抚摸爱人一样，把纱布一层层的剥开，这时候出现了一支钢笔，一支上世纪人民教师用过的那种型号的钢笔。这支钢笔浑身漆黑，但是通体泛光。朋友神秘地望着我，轻轻地说：想知道这支笔的来历吗？我马上点头，双眼贪婪地望着他。朋友哼了一声：你小子啊。然后就开始讲述这根钢笔的事迹。我爸爸的爸爸，哎，也就是我爷爷，在战乱年代的时候啊，是一中学老师。那时候当老师是一高危职业，你想啊，日本鬼子整天闹事儿啊，还宣扬着要对中国人进行什么什么教育改革，想奴役中国学生的思想，哎，这是一件多么可怕的事情啊！我爷爷他们当时就慌了，国家的希望还在孩子身上呢，哪能被奴役啊？于是我爷爷就和几个老师商量着，其中有一姓朱的，跟我爷爷关系特别好，他跟我爷爷说：老陈啊，咱们怎么办呢？不能就这么备受摧残吧？我爷爷当时倔强地说：哼，干脆咱跟那些日本鬼子拼了算了。老陈一听啊，连忙摇头：不行不行不行，日本那武器装备精良，咱们拿手里边的粉笔头子跟人去打呀。我爷爷沉默了。没过多久，日本那轰炸机就轰炸了我爷爷他们的所在地，摧毁了无数的家园和学校，包括我爷爷他们的那所学校。朱爷爷啊，在那一次就被炸死了，还死了一半的学生呢。我爷爷看着满目疮痍的家园，心里边这个恨啊，恨不得上去手撕鬼子。那段时间我爷爷就跟丢了魂似的，他有时候为了排遣自己心里边的苦闷啊，就会去大山里边走走，甚至有的时候一走就是好几天。我奶奶知道我爷爷心里边难受啊，也没找他。我爸那会儿还小，刚学会走道。有一回啊，我爷爷走了一礼拜都没回家，我奶奶着急了，他就寻着我爷爷那个踪迹找了好几回也没找着。就在我奶奶伤心欲绝的时候，我爷爷忽然回来了，没有之前那什么蓬头垢面的样，哎，反而精神了。回家之后啥也不说，就把自己关在屋子里边。第二天我爷爷就开始召集学生，准备继续授课解惑。只是在我爷爷晚上批改作业的时候啊，多了一支钢笔，哎，就是我手中这支。这教书育人没有多久，我爸病了，奶奶着急，我爷爷也没办法。看着我爸日渐憔悴的样子，我爷爷忽然想起啥来了，
他拿着这支钢笔把心一横，似乎是做了什么决定似的。只见我爷爷拧开了钢笔，在纸上写着什么字儿？写什么了？我打断了朋友的故事。朋友笑了笑继续说，写的是我儿子明天就好，一切听安排。哎，就这么一句话，没想到第二天我爸就真好了，吵着要吃饭呢。当然了，我爷爷做了什么我奶奶可是不知道的。后来我爷爷继续的招学生，有一回啊，有一个学生的父亲上山砍柴摔断了腿儿，那学生没辙了，只能跪在我爷爷跟前求他帮忙。我爷爷跟这学生看了一眼，这下又在那纸上写了一句话，摔断腿过几天就好，一切听安排。哎，就这样，那学生他爸呀几天之后还真就好了，而且一点影响都没有。就这样，我爷爷被传的是神神秘秘的，但是呢也有一点不好，就是村子里村子外头啊，大家伙都开始来找我爷爷来了。啊，谁家的猪跑了，谁家孩子丢了，谁家小米被偷了几斤，包括谁家里边有耗子什么的，都开始找我爷爷来。我爷爷开始烦呢，可是那些人呢能在我们家大门外边哭着嚎的。后来爷爷实在是没办法拒绝了，得了，就干脆开门吧，来者不拒了。哎，不管你什么事儿，只要他回家往纸上一写，所有的问题都能解决。朋友眼中开始闪着泪光，我认真地问，你爷爷当时那么厉害，为什么不写一句把日本人驱出境内啊？那不更好吗？解决了所有问题了。这会儿我朋友抹了一把眼泪，哼，如果真那么厉害，那还用什么抗战八年那么艰辛吗？我爷爷帮他们解决问题的时候，发生了一件可怕的事儿。这个过程当中呢，我爷爷是越来越虚弱，那会儿才三十出头，可是一个月时间就跟老了七八十岁似的，甚至啊比八十岁的老头都吓人。有天晚上，可能是我爷爷预料到自己不行了，才叫我奶奶跟我爸爸到身边上，跟我奶奶说啊，说我不行了，你好好照顾小孩，其实我早该死了，不过是苟活而已。我奶奶当时泣不成声啊，爷爷又跟我爸爸说，儿子，床底下的盒子有一支笔，你千万不要用，那支笔是很多怨灵凝结成的笔，写下的字儿就同咒怨一样，根本停不下来，一旦你写一个字儿，后面的字儿就由不得你不写，而且你的生命就会耗尽。我爸那会儿小啊，但是也略知一二。我爸就问了，爸，你那支笔从哪儿来的？为啥不好啊？是我在山上一个洞里看见的，那是一个死去的尸体，那尸体当时并没有腐烂，和我现在的样子差不多吧，身边有一个盒子，也就是床底下的盒子，我打开盒子，看见里面有张纸条，上面说，此笔乃助人且诅咒之笔，能实现小心愿，它也能耗损生命，下场就跟我一样。我爷爷也不知道怎么着就信了，不仅信了，他还拿了那支笔。当天晚上我爷爷就写了一句话，我妻儿必定健康长寿，一切听安排，就是一切听死神怨灵的安排。第二天我爷爷就不见了，再后来就找不着了，我爸去那座后山上那洞也没找着。听完了故事，我拍了拍朋友的肩膀，我看着那支笔，甚至还能看见笔尖上浓浓的墨汁，是不是我写下什么事儿都能成功呢？比如我的梦中情人有男朋友，是不是
我让他死，那梦中情人就是我的了。再比如，我隔壁邻居前几天装修，吵得我没办法写作，被编剧骂的是狗血淋头的，我只要把他们给写死就能报仇了吧。或许我不在乎生命的长短，我只在乎阴谋的得逞呢。转过头来，我对着墙上的镜子微微一笑。好了，这就是一支钢笔的故事。